那骑上我们的什么？三轮电三轮啊，把电三轮。我现在是在湖北荆州市的监利县，这是我们中国最大的龙虾这个养殖县啊，养殖县。那这边就是大片大片的这个龙虾池。啊，哇，到处都是啊，抓一个就可以了啊。加出血了是吗？哦，都快被它加出血了，加籽了。这小龙虾这个时候心里是崩溃的。你会分辨它是公还是母吗？直接是这种看的话是看不出来的，看不出来的。一般来说它那个小龙虾，它如果是母虾产虾的时候才看得到，它这个尾巴这里就有很多像那个很小的像菜籽粒一样的，很小很小的。这个虾就很大了嘛，这个，你看这个，哎，把它弄上来，这死掉了。死掉了，它就是密度太大了，就死掉了嘛。哦，缺氧了是吧？缺氧嘛，密度太大了这种。哦，之前那个数据说一亩地可以一亩这个龙虾池可以生产出产400斤多的，基本是300斤以上，300斤到400斤吧。啊，对 对, 对，一亩啊，差不多左右。它有些高产的，它这个也不能生这么计算，平均6-7块，这个不好说，就跟像那个昨天说的，天气好的时候可能12块，最好的时候，五一节以前的时候，清明节以后那个时候那一段时间，有过几天卖到了20块钱一斤。哦，就是到这里收购都是20一斤吗？对。那我算啊，就算算20，我就算300斤吧，20就是多少钱？6000块钱一亩。嗯，对。一亩地可以有6000块钱的产值。对。10亩地，那你那个大伯有多少亩啊？像他现在这里，他有4块，这里到那里，这都是他的，应该算是有30-40亩地。30-40亩，一亩地我就算5000块钱的产。他中间这条横杆都是有很大。40亩，一年的话20万。他这一两年都说起来，他惭愧，他还是在亏损的状态。因为前期他把这个田挖成这个东西，就得要10几万、10-20万来挖，然后还进过虾苗。你每天要给它吃的，这个饲料也是要买的吗？饲料以最早的时候是以投放饲料为主，但是后面那些饲料啊，投多了之后都造成水质的污染性。哦。后来就是以黄豆拌到饲料里面给它吃。哦。一方面那成本也挺高啊，感觉。成本就，对，就以前的时候那个价格好的时候它就并不高啊。哦。现在你就像昨天有虾农抱怨的时候说。弄到了3毛钱一斤，你说那个简直虾农连投食的兴趣都没有了。对，你看这虾都死掉了。